家注意看，咱们把金针菇给它塞到青椒里边，您即将解锁一道外面酒店呀桌桌必点的一道招牌菜啊！外面饭店呢一份要卖咱们88，自己在家里做，成本只需要几块钱。咱们今天这道菜呀，食材特别的简单啊，准备几根这样的青椒，然后呢再准备一把金针菇啊就可以了。下来呢，咱们把这个青椒给它处理一下啊。这个青椒的瓣和籽啊特别好弄，你看，咱们把它按住，然后往里头一压，然后再一拉，你看这个青椒籽很容易就拿出来了啊。去完籽的青椒呢，咱们再给它改刀切段啊。这个切段啊可是有讲究的，不能太长，也不能太短。太长太短呢都不好看啊，咱们给它切成这种5厘米的长度就可以了。这个青椒呀，它呢也是这个蔬菜类啊，而且呢这个青椒它的营养价值也特别的高啊，而且这种青椒呢它也不是很辣，不管是咱们炒着吃还是拌着吃啊，都特别的好吃。切好的青椒呢，咱们给它放到旁边备用，然后呢再把这个金针菇啊给它处理一下。首先要把这个金针菇的这个根儿啊给它切掉。咱们可以给它多切掉一点啊。去完根的金针菇呢，咱们再给它掰成这种小朵啊，也不要太小了，大概呢就这么大差不多。那这个金针菇呢，它可是好东西，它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这个维生素，还有矿物质，尤其是这个膳食纤维的这个含量啊特别的高。你像咱们家里边有这个老人孩子的啊，咱们一定要变着法的经常做来吃，这个对身体啊特别的好。接着我们把掰成小朵的这个金针菇呢，给它塞到这个辣椒圈里啊，你看像这样就可以了。这里呢有一点要注意啊，咱们塞的时候啊，一定要把这个金针菇呢给它塞得紧实一点，因为一会儿加热之后呢，这个金针菇它会缩水，所以咱们塞得紧实一点，一会儿做出来呢才会更加的漂亮。下来呢，咱们就起锅烧油，油热之后呢，咱们把刚才做好的这个青椒、金针菇呢全部给它倒进来。倒进来以后呢，我们就用最小火去给它慢慢的煎啊，火千万不敢太大了。如果说火太大的话，一会儿呢下面就给它炒焦了，做出来呀就不好吃，而且呢也没有营养了啊。那我每天呢都会把这些做饭的方法和实用的小技巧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如果说对您的厨艺有一点点帮助的话，可不可以麻烦哥哥姐姐们帮忙点一个免费的红心，支持鼓励一下。同时呢，我也祝看我视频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多挣钱少生气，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再次感谢你们的支持，你们辛苦啦！你看，咱把这个金针菇和青椒呀，给它煎到两面金黄之后呢，就可以了。下来呢，咱们再调一个万能的小料汁啊，先准备一点蒜末，能吃辣的呢，咱们再来一点小米辣。接着呢，我们再给它来上2勺的这个生抽，然后再来上一点老抽，给它上个色，不要太多，有2滴就够了。那这道菜好吃的关键来了啊，咱们一定要把这个酒店大厨都在用的这个山珍海味呢，咱们给它来上这样的1勺。有了这个山珍海味之后啊，你像什么鸡精、味精，咱们通通都不用放了。不放鸡精、味精，那还能好吃吗？肯定好吃呀。那为什么不让你放鸡精、味精啊？来给你看一下，你看这个呢，就是很多人家里边都会用到的鸡精，但是你们有没有注意过它里面的配料表？来给你看一下，你看一下。里面像什么食品添加剂、防腐剂啊，特别的多。你像这种有添加剂的东西，咱们经常吃的话呢，身体是代谢不出去的。尤其是家里边有这个老人孩子、脾胃虚弱的啊，这个东西建议大家呢以后就不要吃了。现在呢稍微高档一点的酒店用的呢都是这个山珍海味啊，它呢是8香菇的一个大品牌，而且每一包都有中国人保去承保，并且还可以完全代替鸡精和味精啊去调味的，并且你看它还是零脂肪、零防腐剂，这个吃起来就非常的安心，也非常的放心了。那为什么它叫山珍海味呢？来，咱们一起看一下它的配料表。哇塞，你看里面全都是好东西，里面有松茸、杏鲍菇、香菇和猴头菇，这些呢是山珍。你像鲍鱼、生蚝、干贝、虾皮、海苔，这些呀就是海味了。所以它是集结了咱们日常当中吃的一些名贵的食材来自然提鲜的，不管是炒菜还是煮汤啊，这个味道都特别的鲜美啊。但是有很多的哥哥姐姐就说了，我在超市里边看到这个山珍海味了，它有点贵啊，你看这一包的零售价都在12块9、13块钱了，确实会有点小贵啊。因为像咱们家里人多，我们一次呢囤个4、5包、5、6包的话，下来都要好几十了，对不对？但是今天呢，正好赶上厂家做活动，我也去把这个福利给大家争取来了。看好了啊，我今天用的这个山珍海味的调味料，这样整整的4包啊，只要是你今天在我这里下单的，这样整整的4包，咱们今天呢不要40、50，也不要20、30，直接给大家破价9块9，并且还给您包邮到家。那有很多的哥哥姐姐呢，以前都没有吃过这个山珍海味，不知道它品质好不好，对不对？没有关系，今天我额外的再给大家带来一重福利，给大家呢来加上2包去试吃品尝。也就是说，今天咱们9块9拿到的可就是整整的6包了。
你收到货之后呢，先随意的去拆开2包，你给家里人去炒个菜、煮个汤、炖个肉，您先去尝一尝，好吃满意了，咱们把这个6包都留下来，慢慢的吃。那如果说吃过之后不喜欢也没有关系，拆开的这2包呢，你留下来，就当是我请客了。剩下的4包，你去联系咱们的客服，给您申请退货退款。虽然说价格这么实惠，但是像7天无理由和运费险，我都给大家安排上，绝对不能让你损失1分1毛钱。主打的就是让你们要吃的安心，买的放心，没有任何的后顾之忧啊！所以哪怕是第一次刷到我的哥哥姐姐啊，你都可以去拍上一单回家去试一试。链接我就放在视频的左下角了，您直接去点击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咱们再给这个料汁里啊来上2勺的这个玉米淀粉，然后呢再给它来上半碗的清水，接着我们给它搅拌均匀，这个料汁呢就调好了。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调好的料汁呢给它全部倒进这个金针菇里边。倒进来以后啊，这个金针菇的味道一下就不一样了啊！这个时候咱们就开大火，然后呢把这个汤汁呢给它收干，让这个金针菇里面呢吸饱这个汤汁儿。咱们给它熬到这种汤汁儿浓稠了以后啊，就可以给它出锅了。哇塞，太香了！哥哥姐姐们看一下我做的这道菜怎么样？如果说满分是100分的话，你能给我打几分？这还没等吃啊，我闻到这个香味都已经流口水了，我已经等不及了，我先来尝一口啊！哇，看这裹满了汤汁儿啊！太好吃了啊，特别的鲜美啊！再加上咱们这个青椒的这种清香味儿，微微辣的口感，真的是这个搭配可以说是非常的完美。学会的哥哥姐姐啊，强烈的建议大家一定要在家里面去试一下。顺便呢，给婷婷点个关注啊，以后想吃不会做了，随时还能够找到我。那还没有去拍咱们山珍海味调味料的哥哥姐姐，可要抓紧手速了。链接呢，我就放在视频的左下角了。今天9块9，到手是整整的6包。